你真的叫大头？大头，大头，虎爷，那虎爷听不懂，大头，我听得懂，叫他大头，叫他大头，大头，我就买一杯大头，因为他在等吃哦。我今天没有带罐头。全家，妈妈在吃。先关掉了，你去等一下买个。那我领个气泡水吧。这边拿气泡水。